生命 TV， 生生不息。接下来请收看传习法师弘法行。观音讲堂，哎，云林这个名字就很好听啊！我第一次听到云林这个名字的时候，觉得哎呀，这个名字起得好美哦！啊，云林，哎，就感觉这个地方是一个啊，土地肥沃啊，密林啊。这个森林密布啊，云雾缭绕，给人这种印象，哎，所以那个以前呢，我们也去过那个云林的，啊，是有以前的那个叫什么大悲啊，大悲林对吧？云林大悲林，啊，果然啊，住着小木屋，看着日出日落啊，这个很。所以对云林留下很好的印象，啊！现在我们有大功德主发心，把自己家里的这个啊空间奉献出来，哎，让它作为承载佛法的平台，啊！所以刚才走进来，啊，这么庄严的佛像，那里面哦那么多法宝。啊，这个佛教的这个法宝啊，它是我们人类文明的精华，所以坐在里面就是觉得都是被智慧光笼罩着，哎，所以这个本来这个空间呢，啊，好像也跟啊你跟其他的比起来也是普通的啊建筑物啊。但是因为他做了佛法的平台啊，这个地方就变成了一个我们众生依靠的一个心灵空间啊，我们在这边就是这个心灵能够得到啊宁静，能够得到开智慧啊，甚至啊这个去除烦恼啊啊，甚至啊能转。啊，我们在回向给其他众生的时候呢，也令众生能够得到这个利益，啊，因为这方地方承载的啊，承载的佛法啊，佛光是超时空的，啊，所以这里是作为一个佛教的一个啊这样一个啊地方，哎，也是像极乐世界住我们云林办事处，哈哈，这样子。这个大家学佛上有了一个这么好的道场，哎，那今天过来呢，像我刚才啊，这个我手机上收到一条短信，这个短信是来自啊新加坡的一个弟子发来的，台湾中正纪念堂勇士亡灵啊所说的一首。这个所讲的，他们把它记录下来，哎，这个新加坡的这个信众呢，他是读英文的，他不大那个的，他只是那些众生，他听他知道，他能够看到他们，能跟他沟通，所以他只有找托他，然后他先生呢拿笔，他先生正好是新加坡也是部队里的，还是现役军人，啊，然后啊给他这个记下来之后啊。短讯传给我，啊，说的是什么呢？
泪洒异乡空独守，满怀挚爱土回春。斗智斗慧无比比，孙父为力正中天。啊，这孙父是指国父孙中山，哎，的这个郑重，有点像中正一样啊，蒋公。这下面一句就是：蒋公独倚杭遨游。哎，那个时候就是退居台湾嘛，啊，蒋公独倚杭遨游，子孙寒饥千亿秋。滔滔国勇如海波，烈岁心已悲同作。哎，他们很多的这些阵亡将士只是刻在那个碑上了嘛，名字只是刻在碑上而已。日晒雨淋躲不过，他们那名字刻在那个碑上，这些碑呢日晒雨淋的，他们在那里啊，很辛苦，躲也躲不掉。欲火滚滚身心欲啊，身心也是处在什么，好像地狱的火啊，滚滚的受着那样子的煎熬。心蛇难尝甘露罐啊，唯请洗海开法源。就拔阴根心石颤啊，因为这两天我在台湾呢，我也啊，不管是啊公开的讲的很少，我私下里也有一些讲几句，主要是给这些众生听的。在金门啊，昨天从金门回来，然后这几天其实我有讲一些人类的一些啊，所以说就拔阴根，从根本上啊，这个心啊才能够，这个心啊就坚固的像石头一样的。说现在啊，这个你从根本上，我这个心石啊开始忏悔了，坚固的心啊像石头一样的心开始忏悔了。万亿勇士可遇法海船。哎，所以这两天跟我去金门的，他们听了也很震撼。哎，所以说万亿勇士可遇法海船，下面说爽快爽快。哎，不仅仅啊，这个他以前是在外面啊风吹雨淋倒算了啊，还常常就像被地狱的火一样啊煎熬着。现在呢，我们来开法会啊。啊，心蛇难尝甘露罐，以前是很难吃到的，现在得到啊甘露啊，尝到甘露啊。不仅如此啊，心里面的愚昧我们从根本上把它打开。所以唯请洗海开法源，就拔阴根心石颤。就拔从根本上，从根本上把他的坚固的这个心给他打开，让他们能知道忏悔。啊，这个，所以这两天等于是他们这个难以这样表达而勉强表达的这样一种心声，怎么办呢？就找到，跑到新加坡，找到知道我那个弟子是通他们的，讲给他听，他先生记下来，然后短信发过来。哎，总的来说叫爽快爽快，真过瘾啊，不单单吃到了甘露啊，而且心灵坚固的啊，这也从把他们打开了，也知道忏悔了。哎，我主要就是这样，因为哦，我们虽然说他阴烈啊甚至啊就是死之后都追加很多的功啊，我们也都去纪念呢、啊，确确实实，我个人我也很敬佩啊，这种啊，这种壮烈的啊，一个英雄啊，为了不是为了自己打仗嘛，对不对？
啊，但是他不能执着在这里。哎，所以这几天我着重的就这个啊法会或者私下我都在讲这个，所以他们其实都听到了，他们听到了就啊，一是我们的甘露施食他们也得到了，第二我们的开示也打开了他们的心结，那个心结像什么，像石头一样硬啊，从根本上把这个坚固的心打开了，我知道忏悔了，所以这两天真是爽快啊，爽快爽快，最后两句就是爽快爽快。我们到云林今天来做法会啊，这个借我们云林啊功德主所出的这片地，我们在这里，那我们这个啊云林联络人也说，云林这片土地啊好是好啊，但是沙叶很重啊，这地方养殖业很盛行啊，啊，这个叫什么呢？我们说一句话叫“吃他一口肉，欠他万万千”。那吃肉的人、杀生的人、贩卖的人、养殖的人，全部在这条锁链上，恶业的链上。哎，那我们尊贵的海涛法师提倡的放生呢，那就。一放生啊、哦，连养的人、贩卖的人，全部都沾光了。所以，一个放生的行为，令这所有的人，不但放生的人，以后要吃杀的人、要吃的人，啊，都因为我们放生而解救了。不仅仅解救一只鸡啊，解救一只羊啊，一连串的人都被我们解救啊。反过来说。啊，为了人一个人要吃啊，就要杀他，哇、啊，养他的人、贩卖他的人都造下了恶业，啊，那毕竟我们云林这个养殖来供人放生的还是少的，这个去杀去吃的是大多数，所以可以知道，啊，本来是很好的一片土地，却啊，我们却是因为贪嗔痴嘛。我们为了啊能够有利益啊，啊，这个其实有利益的方法可以很多的，所以业分善业和不善业，但很多人他不知善恶，不分这个、这个义是非的，他造了这样的业，哎，那我们来到了云林这片土地啊。我们不是说啊，让这些冤结接下去，让他们好有债还债，有仇报仇，行不行啊？不行，我们佛法呢要把它化解掉，哎，要学解冤释结，哎，要把这些仇恨之心化解掉，啊，虽然这些啊鸡鸭鱼，他们是受害者。是我们人类愚昧的受害者，啊，有时候我经常跟他们面对面的交流啊，啊，他们啊痛恨的不得了，哎，就像这两天，我出来了，我寺庙的那个大护法，他儿子出问题了，他儿子一下子那个附身的东西啊，附体的东西现身了，然后到我寺庙里，他们到我寺庙里住着。住也住不了，啊，住不了，就是让他有暴力行为。暴力行为怎么样？哇，那根本就不是他本人呐，像一个什么呢？像一条狗，哇，那眼睛红红的，那个鼻子这边弄出来，牙齿露出来，哎，恶狠狠的对他爸爸说：“说你过去杀过我妈妈，所以我现在要来向你讨命报仇。”原来是什么？那我就问他，你真的吗？你真的那个过吗？他说是的，我以前不知道，我打死过一条狗啊。你看，你打死过一条狗，这个狗儿子都找你报仇啊，不杀父之仇啊，不共戴天，这就是，不像人是这样，狗也是这样啊。这狗儿子，你看他附到他儿子身上来，找你报仇，哇，狠得不得了。他爸爸打不过他。打不过的，
几个人被他打翻倒啊，他说哇，这劲这么大，那个附体一走掉，他就那个人就软趴趴的在那，就什么用也没有。哎，一附体上来，哇，力量大得不得了。哎，然后没办法，寺院里没办法，控制不了，送到神经病院，手脚绑起来，绑起来，强迫打针，打针。啊，我这两天空了，我才跟他通电话。我说放心放心，我给他。结果这两天法会给他回向一下，今天、昨天弄到晚上12点了，没时间给他打。今天早上给他打电话，问他好了吗？怎么样？好多了，好了，啊，清醒了。甚至他儿子，他也给电话给他儿子，他儿子也跟我讲话。啊，哎，我说你看，这个，但他们信心很大，他们护持我已经护持好几年了。所以遇到这种事，他也不会起邪见，他也不会想我学佛，我护持佛法，护持师父，怎么会我儿子还会这样？不会这样想的。他怎么想呢？多谢谢师父啊，真是感恩师父啊，感恩师父啊！不是遇到师父，你看，说你看，哎呀，那等以后我下地狱，我都不知道自己怎么下地狱的。你看我过去造了这么多的业，还要连累我儿子来帮我背。哎呀，他说我这儿子啊，实在不是讨债的，是还债的，对我这么好啊，背了我的债啊，特别感恩，所以打电话就哭啊，夫妻俩都哭，啊，我说不用那个了，我说好好的，你们安心啊，我还会继续回向，你看我在这边做法会观想，大陆那边照样得得到，这就是佛法，佛法没有障碍的，佛法就是个缘字啊。给师父佛护法了，那就结了缘了。有问题，这个就可以那个的。嗯，所以我听了，我心里啊，哦，还有用。他说已经超度掉好多了，那只狗已经走掉了，那只狗凶的最凶的走掉了。哎，再下来还剩一个大白狐，还有个什么蓝天将军，还有什么什么，还有几个，但是已经不是很凶了。还有几个就说啊，我要超度啊，我要超度啊，等师父回来帮我们超度啊。还有几个要超度的，哎，那个逃命债的已经不在了。本来很凶的，要动武的，要打他爸爸，他爸爸差一点耳朵被他咬下来，很厉害的。他一下那个狗附到体上了，他我说你杀了我妈妈，我要杀了你，就这样了。他爸爸靠近一点，他咔呜一口，差点把耳朵咬得下来。你看恐怖不恐怖啊？哎，所以我们这个你以为是啊，我们的养殖的，我就靠这个赚钱，靠这个赚钱。你问问那个鸡愿不愿意靠这个赚钱？哎，他也要报酬的。那是我们来到这个地方了，我们为什么要做施食？哎，我们中国人就这样的，饭桌上好说话了，先请客吃饭呢。请客吃饭的好说话了，啊，对不对？哎，这个，我们佛教也是这样，不仅中国人呢，佛教也是这样。佛教最初的法会就是供佛宅僧，最初的法会，盂兰盆法会。那时候啊，这个目犍连尊者只有十几岁，20岁还不到，刚证阿罗汉果，那个时候20岁还不到。那佛陀也刚成道没多久啊，也就刚成道大概2年吧，那佛陀30出头一些，哎，那这个你看最早的就是佛陀说供佛在身，供佛在身，哎，那所以佛陀又跟阿难尊者讲了施食法门，哎，所以有的人还疑惑，施食法门我们能做吗？只要你动机干净，佛教讲动机的，哎，这动机就是什么？发心，发心要清净，你是慈悲的发心，谁都能做，对不对？哎，但是我想我们大家发心都是纯洁的，哎，所以那个施食里面，尤其说童男童女。优婆塞，优婆夷，比丘，比丘尼，对不对？经典里又说，为什么童男童女呢？
童男童女最纯呢、啊，小孩子、啊，哎，童心，童心纯洁，纯洁的人他给是，那个鬼最高兴啊。哎，因为童心无忌啊，他，哎，他也喜欢，哎，所以这个事实可见功德非常大。我刚才那个短讯，你看念给大家听，口舌。啊，这个口舌总算尝到甘露罐了，这甘露罐如甘露灌顶一样，这口舌吃到了，啊，这是难遇的，很难遇的。过去死亡了，在那个碑上刻着啊，日风吹雨淋日晒，然后这个啊，这个地狱的火还常常烧烤着他们，然后也没吃没喝的，啊，我们来，你看，啊，海涛法师推广的这个。所以这个是道谢啊，这个含感谢状啊。就我来每到哪里，他们给的红包我都是给那个中心，然后写给我一个感谢状。我觉得这个感谢状，我是这哦很那个。刚才读给大家听的，这是我还没去过那地方呢，中山纪念馆是什么地方我也不知道。哎，请问你们有没有去过？中山纪念馆那里是不是立了很多这阵亡将士的碑？有没有？有没有？你们想一想啊，我不知道，我没去过。哎，但是我看这个文字上写应该是那样，都是这些来感谢的。你看，还不他拖没地方拖，拖到新加坡去。你看，哎，新加坡写完了短信发给我，哎。这个不能造假吧？我也是考察了很久了，因为我看不见，我也听不到。哎，那有的他看得见、听得到，他知道。哎，因为这个弟子我是完全了解他的，他以前就是病了十几年了，常常住加护病房了。我跟海涛法师去新加坡弘法，后来他有人介绍他，但是法会也不能来参加。因为他就是已经很弱很弱，身体很弱了，医生都好多次给他病危通知书。哎，虽然这个那时候我们遇到他的时候，啊，三十多岁，40岁刚不到一点，就病一直坐轮椅，啊，这个起初是我们走了到机场里推着轮椅，他们家里人推着轮椅来看一看，求法师加持加持，啊。后来有一次，我到新加坡弘法之后，海涛法师先走，我留下一天，就多了一天，两天，我留下两天时间，然后就有机会，他们就说那个要来见，到中心来见，啊，我说可以到中心来见，啊，我们新加坡中心是楼上楼下，下面都是放这些书啊什么，法师是住在楼上，住楼上，啊，结果这个他来之后啊。我在上面只是清清场，啊，我说加持加持场地啊，啊，铃子一摇，结果他下面砰昏晕晕倒了，晕倒了，坐着轮椅，他推到下面，我上面的铃声哦，我只是在楼上在摇铃哦，他在楼下就嘣一下就晕倒了，哎，晕倒之后他家里人把他抬上来了，就像一个僵尸一样，抬上来放到我那面前，放在那儿，我坐在法座上，放到前面。忽然一下就醒过来了，但是醒过来的话，眼睛通红的，哇，很恐惧的看着周围。醒过来是谁啊？不是他，他身上的众生。哇，他以前家里人只以为他生病啊，在医院里面治啊治啊。这时候铃子一响，后来身上的东西都出来了，醒过来了，一个一个出来，一个一个出来，我跟他一个一个谈判，一个一个谈判。结果我坐在那不动啊，超度了10个小时，超度了10个小时还没有看到他自己的元神出来，厉害不厉害？因为法会要开始了，我们外面法会晚上7点钟开始，他是早上来的，一直超度了10个小时到晚上7点钟法会，那没办法了，家里人你们看到我那边法会必须要开始了，那边好多人几百人等着法会呢，你们看到啊，然后我就走了，我就。去组织法会去了，后来他家里人啊打电话说啊，后来他好了，醒过来了，他家里人
那扶着他坐车回去了。结果约好第二天再来，第二天我们早上放生，放完生之后下午是下午来啊，早上放生，下午我有空，然后他来了，来了之后好嘞，到了我面前，我灵子一摇又晕倒了，然后再醒过来又是那些众生，哇，又超度了10个小时，从下午一直超到半夜，10个小时，我也是动都不能动啊，你怎么动啊，一会又一个众生上来了，你总不能说你等一会我去卫生间没有的，哎呀，算了呢，不吃不喝不去卫生间，就这样。然后他家里人也陪着，那时候他家里好几个人来都陪着。超度到后来就是他家老祖先出来了，那前面很厉害的，前面一上来一个就很恐惧的，后来啊，我跟他讲啊，交流之后他才很怀疑的说，他说我们很多哎，我们很多啊，啊，最多的一个马来西亚的那个，他说我们有29万啊，你抄得着这样吗？哎，我说可以可以，哎，佛法不可思议啊，法力不可思议啊，对不对？哎，结果哎，真就超度掉了。那个雅齐海啸的也是啊，雅齐海啸的也来了，哇，这描绘那个海啸怎么发生，他怎么死的，死亡之后海面上飘的一层都是尸体啊。雅齐海啸死了10几万呢，比那个日本那多不知道多少倍啊，上面全是尸体啊，非垃圾和人的尸体。然后哎呦，超度一批就是不是一个，一个是代表，他代表了一大批，是这样子的。那你想想，这一个人身上通了这么多东西在，那他还有的好啊？哎，所以病这个医院里面西医给怎么治，什么科都去过了。那后来他家里跟我说，是这样，医院里有的全部查过了。哎，也没办法，医院里也给他吃药，也在给他那个，你想想看，那治了10几年有用吗？没有用的，但医院里他又不知道还会有鬼附身，不知道的，结果就2下子就干净了。不过那2下子很厉害，连续的10个小时一场，10个小时一场，这样，最后第二天最后的时候是他家祖先上来了，就是祖先一上来，我就看着这话，他都是他家里人嘛，就给他问。啊，就是讲的闽南话，他们老祖先都是闽南人，都讲的闽南话。哦，我问你们好吗？你们怎么样啊？都嘘寒问暖的。我他这一上来一开口，他那个样子也像了，讲话的声音啊样子，所以他家里人都认识。哦呦，这个我什么什么上来了，然后换了一个又一个，最后几个祖先超度了。祖先里面很有很搞笑的。有的祖先是开什么，开小店的，小卖部，他自己开店，自己还喝酒，喝啤酒，是个女的，他自己又喜欢喝啤酒，上来之后还想问他们，哎，给我来一瓶啤酒啊，我说是啤酒，后来想想算了吧，哎呀，给他赶快超度走，满他愿，我就想去买啤酒去，很奇怪的。就是这个女的啊，她这咕嘟咕嘟都喝下去了，超度完了一点酒味也没有的，这奇怪不奇怪？但是喝啤酒我给喝的，抽烟的我不给抽的。我说你抽了烟了，我就没本事超度你了。那啤酒还好一点，我的这个还我自己还有数，还可以把你抄走。哎，这个是特例外哦，我这讲了不是，那以后好了，我们可以喝酒。那我不负责的，下地狱你自己试啊。那是特殊情况，他上来了，他已经出来了，跟我见面了，啊，满他一个愿，算了，就他说，那我走之前能不能让我喝一瓶啤酒？啊，算了吧，给他让满他一个愿吧。但也有上来说要求抽烟的，我说不行，绝对不行，抽了你自己下地狱，我救不了你。哎，抽烟很厉害的，抽烟的这个业啊，恶业啊，我的功力不够的，反正是，哎，佛在经典里也说要下地狱的，我也渡不了的，哎，所以这个整个就是这样子的，然后他自己最后就自己还回来了嘛，
还回来，还回来了一家哦，很感动哦，磕头哦，当下皈依三宝，受五戒。那天也是皈依三宝，受五戒，同时，说，一家全部都那个。到后来我回大陆去了，他身上好像还是有残余的这些众生，那他家里人就支持他，家里条件不好的，所有都掐钱都给他治看病，治病治掉了，一个人病了十几年那还了得啊？就靠他先生拿工资，部队里那一点薪水，啊，然后就买飞机票、签证到我寺院里住着。寺院住啊，又是我一有空了就给他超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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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到后来好嘞，他有天眼、天耳、他心，什么都有嘞，全部都知道啊。那众生他完全他可以那个的，所以他这个是完全就是等于是我们这里就是那个的，我知道他是会那个的，你比如说这个石头上附了什么众生，他一看就知道，他还能跟他交流，鸟在说什么话、什么意思，他都可以翻译给我听。狗说什么，我们过去读书什么有过去懂鸟兽语对吧，他真的懂。你比如人，你这人被他看到的时候，你家里祖先啊什么情况啊， 你有过去有什么业啊，他都能知道。所以有的家里面老祖先没超度，为什么呢，他一看，哦，这老祖先有过堕胎哦。比如说过去的妈妈，妈妈有过堕胎的话，那妈妈堕胎的那个小孩也属于我们的哥哥姐姐或弟弟妹妹嘛，那必须要给他超度掉，不超度掉他一直拖着他，你超度妈妈，妈妈升不上去的。所以有看到的也很好，但是我叫他不要看啊，你现在不能看，你好好的养好身体。因为他一直那个追命呢，还在追他，黑白无常还在追他。甚至跑来跟我谈判，你说他八字，你看八字命已经绝了，说绝了，我绝了，我说这现在我们佛教的话也是可以增福增寿的嘛，亲自来跟我谈判，来跟我谈判，我就问他，我说那你有没有八字嘛？我有啊，谁都有八字啊。我说那你也不要修了嘛。我他就说，啊。我说有八字的你还修什么，他说说不过我啊，那个故事我有的啊，我的光盘里有的，不仅说不过我还当场给他受皈依了，本来给他皈依，他说这不行的，我来跟你谈判来的，我怎么能皈依你啊。他是鬼王啊，很厉害的。他比黑白无常还大。我说你黑白无常，他说我比黑白无常大，黑白无常只是去执行的嘛，他比黑白无常还大。后来就是这个啊，我那个光盘有的咱们怎么转变的啊，后来他最后也皈依了。这说明什么，我们佛法非常非常的殊胜啊，佛法还了得，人天长夜宇宙暗暗，佛能给我们光明啊，靠什么可以啊，佛可以给我们光明，我们的生命啊，佛才能给我们究竟的利乐，佛才能给我们究竟利乐。所以大家对事实要有大信心啊，事实法门是我师父亲自传给我的，我去藏地修啊参学，又加上了烟供火供，这个都是当今苦难世界救苦救难最有力的方法。海涛法师我们遇到之后，我们第一次火供施食是在东南亚的印度尼西亚举行的，第一次法会的时候四天王同时现身啊，第二次法会的时候地藏普啊观音同时现身，那个住持和尚亲自拍照拍到的。一直做法会做下来到现在，到哪儿是天地鬼神都是啊，都是感恩戴德啊，就刚才我读的那个啊，中山
纪念堂啊，这边中山纪念堂，我这在东南西北也不知道，我没去过呢。就他们来，你看，那阵亡将士们来给我这个爽快爽快，高兴那么高兴，你看欢喜雀跃。哎，我们这个蒙山所讲的，哎，这个叫扬眉一目而来，鼓腹讴歌而去，哎，哼着小调，开开心心的，你看，哎，你想想看，哎，我们。你是个医生，你能救多少人？你是个律师，你能救多少人？但是我们啊，放生施食，这是最快速、最简单的。为什么？佛法太伟大了。哎，我们自己是没有什么能力啊，佛力不可思议，法力不可思议。哎，我们做的人呢，要很谦卑，要很对诸佛很恭敬。对众生要生大悲心，但是对佛法要生大信心。不要因为我们自己卑微，我们就怀疑这个尊贵的法。哎，这次我们来到啊，这个我来到台湾啊，正好这个我们尊贵的海涛法师啊，也是这刚刚从大陆回来，他第一场法会。回来之后第二天就在那个光复桥啊，他晚上啊八九点才回来，第二天又开始开法会了，在那个板桥光复桥下做法会。上次在那个地方做法会就是晴天出彩虹，这次又在同一个地方晴天又出彩虹。你看那上千声啊，这个信众那看了多少鼓舞身心啊。为什么要出彩虹出给我们看？给我们现身做证明。哎，我们这个凡夫啊，我们这个心，就刚才他们讲的，我们那个心像石头一样啊。哎，怎么样把它打开？哇，这个佛菩萨护法身啊，想尽办法。哎，就像我们跟法师做法会。这个出彩虹现象好了，在佛教界内就是够啊，这个够可以的。走到哪儿做法会都出彩虹，哎，这个是，哎，这个现象已经是这个好多年了，已经啊，好多年了，哎，所以这个当今世界。众生这个世界上最惨的莫过于杀生，所以反过来说你能救，哇，那还了得，你救他，哇，那是。所以说这个我们娑婆世界福德第一的就是救生放生，然后民以食为天呢，民以食为天呢，不仅我们人是这样，我刚才路上我们那个啊，我们联系人还说呢，我们云林说，第一管好肚皮，第二才是三宝。哎，赚钱工作是排第一位的，第二才是啊，才是信仰啊。哎，这个是什么？这人很现实嘛，啊，肚皮最重要嘛。那这也同时证明，那既然你是想的是肚皮，那孤魂那个那这些三恶道的那些恶鬼，他最大的事是什么？就是得到吃的呀。啊，不管你开智慧没开智慧，你施食给他吃，他感谢不感谢你啊？一样的感谢的。哎。我们慈济的好嘞，那个慈济的到那个遇到天灾人祸的地方去施食，你看就给他们那些分东西给他们，你看多少感谢啊，他也不管你什么佛教不佛教的，谁给我的大米我都能吃啊，这最重要啊，对不对？那施食的那些众生也是的，哎呀，只要能得到食物啊，那他无形当中他结下佛缘了嘛，你施一次他不解脱，两次三次五次六次，总是解脱的因缘越来越深吧。
吃过了念过佛教咒语的这些食物，他就变法性食，哎，改变他的业障，去除痛苦，他越来越感谢，哇，这群人这么可爱啊！请问你试试他，他还会害你吗？不会呀，感恩还不感恩不过来呢。哎，你像我们从出家这么久啊，施食这么久，我从来都没见过这些众生。虽然面对面，他们都以很好的形态，附在别人身上啊，感恩戴德的来。哎，所以那个经典里所讲的，不好的事情，人间不好的事情不会让你遇到。哎，一个大慈悲心，一个救度众生的人，哎，是这样的。有时候我们人呢，这个，哎，这个他会想，哦，那都是鬼，我招来了，我这个请鬼容易送鬼难。你请来的，你又不是造恶业追来的，对不对？你要杀了他，他追来的呢，有点恐怖的。哎，你招请来的，慈悲招请的，那是还了得。哎，就像前面那个像那样，多少感恩呢、啊？哎，这个里面既有，你看这里面既有啊国父孙中山的名字，也有啊蒋公的名字，其实里面也有海涛法师的名字，对不对？哎，滔滔海水，对不对？其实也有我的名字，对不对？有没有我的名字？里面也有我的名字的。哎，很感激啊，很感激啊，写一个感谢状来，你看这个感谢状如果。多少周折啊，你看叫周折吧，就跑到新加坡弄好了再发短信发过来，你看多少周折、啊、你像他们动足了脑筋了，我找谁呢给法师带个信呢？哎，这不仅是给我带信，这是给我们所有做放生做施食的人带来的信。我们对施食法门有没有信心啊？哎，你在这个世界能救苦救难，你这个修的是不是净土啊？就是净土啊！你已经加入到这个法师的这个菩萨行列了。你这样做的时候消不消自己业障？消的，真不真福德？真的。那你在念阿弥陀佛，替他们念阿弥陀佛，你自然就从心而念，悲悲切切啊。你这时候念阿弥陀佛，不但为自己念了，要为他们念了，为这一切众生念了，求解脱啊，求解脱、啊、解脱才是究竟的快乐啊，六道轮回苦啊，苦啊。这时候念念这个我已经不是给自己念了，小乘的念佛法了，那已经变成大乘念佛法了。哎，这样的修行人，我们这个是很幸福啊，啊，有法时代啊，这样的末法时代，人心都是那样子的，开始人心变质了。这个社会啊，好事越来越少，坏事越来越多的时代，啊，人心越来越自私黑暗的时代，还有三宝，还有出家，还有啊出家众，还有大乘法师带我们呢。哎，多少幸运啊！哎，所以这个我们啊，今天在这里，这个我是这个正好是这么一个短信呢，我想跟大家分享，让大家坚定这样的一个信心，啊，这个法师是一个很特别的，啊，如果真的去见道场。那真的没有那么新台币没有几千万几个亿，你想建个道场的时候，那是不要想的。我跟你说，现在建个道场，但是法师你看就是这样，哪里有菩萨，哪里有功德主发心，好啊，来，这些多少钱？这些没多少钱的，一个人间道场就建立起来了，花钱少，功效快。哎，我们讲的这个叫性价比高啊，性价比高。
当然我并不反对有的人建大道场接引众生，但是我个人我也不发那个愿的啊，所以这个也是很奇特。我跟海涛法师认识到现在是7年，但是早之前我那个时候我就发过愿，我说我不去建那个道场，我觉得如果建道场，做我的信徒都压力很重啊。我师父要建一个1亿的道场，你们说大家压力重不重啊？那还能像现在这么自在啊，这么潇洒，走到哪里啊，这个哎，走到哪我不但红包不拿，我自己还要带红包来，哎，带到我都怕被海关拦下来，哎，都不敢带多啊。有时候你看上次出去跟法师外面见面，我人多啊，一人才5000美金，我分开啊，到了国外啊，赞助那个莲师像啊，我个人赞助啊7万美金，哎。啊，这次来台湾也是，因为每次出海关，每个人只可以带5000美金啊，多了如果被发现要没收的。但是我哪里可能是5000美金啊？都是那个，我一来，首先我自己，我先啊，我们生命电视台1万美金，那我能这么样子的话，就是因为我自己不建道场啊，我要建道场，那哪里钱够啊？对不对？那你们听法也有压力了。哦，这位法师听，你听他法听完之后叫化缘了啊，对不对？那也会有压力的嘛。那不会有这个问题啊。我就发的愿，我不建有形的道场，我将努力的建设大家内心的道场。请问内心有没有道场？有的。内心道场重要不重要？很重要的。外有道场，里面没道场，行不行？能不能了生死？里面有道场了，外面没有道场，能不能了生死？可以的，就是的。但是我并不反对外面建道场，有的法师他福报很大啊，他有用不完的钱，他干嘛呢？他去建道场，给人做福田嘛。但是毕竟你要建一个，他是固定的，放了你花那么多钱放了，他又不会讲话，对不对？你还得保修他，保养他，哎，那我就觉得，像海涛法师的这种方式，啊，你看现在遍布全台湾的，已经有100多个这个道场了。这个利益众生多少那个，深入到民间，哎，做所有的法会全部免费，三宝干干净净，这就是修净土，没有交易。三宝不是交易的关系，纯粹的就是这个动机，纯粹就是利益众生。众生你护持，你发的心就是100%的有功德，因为没有人向你化缘，你完全是自愿的。自愿的话，舍一得无量报。哎，你如果给你化缘的，你摸出来，心里还想，向我化缘，我自己存一点钱不容易的。这样好了，这还有吝啬心在里面。舍是舍了，舍到时候功德不一样的。哎，别人给你画的和你自己主动的欢喜的拿出钱，那是不一样的，果报不一样的。哎，这多少干净了，这个干干净净的。哎，所以花钱少而功效大，最主要的呢，让大家都有这个机会，都有机会参与进来，都有机会一起来做菩萨。哎，因地也在修，果地也在修。因地嘛自尽其意，果地嘛又带大家修了，对不对？啊，这个多少啊，多少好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一种方法啊。那个电视也是，电视弘法也是，虽然一年花几百万台币，但是电视的覆盖面特别广。我们现在看好了，你看那个到海涛法师去大陆弘法人多不多，这都是电视所达到的效果。哎，你我们国内的法师也没有这么大号召力，为什么？因为没有电视。电视媒体在当今是最好的一种传播方式，现在是这个时代嘛，虽然花几百万，但是收到的效果比啊，非常非常大。
所以这个是把三宝的这个钱都用在刀刃上，用在最利益最大化上，弘扬佛法最范围最广上，让各种各样的众生都听闻到佛法，信佛的不信佛的都听到佛法啊，让这个佛法的道场啊，不仅仅深入人心，也深入到每个人的家庭当中去，变成家庭道场。这个功德非常非常大，每一天的生命电视台播放的那个功德，我们随喜都随喜不过来的，那功德大到我们难以想象啊。所以像我们为什么作为我是自己本身就是出家人啊，我们自己也在做弘法的事，为什么还要这样大力的护持生命电视台呢？因为生命电视台的功德太大了。反过来说，我们尊贵的海涛法师有时候看到啊，给我一些东西啊，我都不敢哦。你功德大，我没资格受你的东西哦。因为他老人家功德比我大，所以我这个我是不行的，我必须要给他，只能我供养您，你这个我不能受你的这个，所以这个就大内心的这样子啊，赞叹随喜，所以我们台湾这么多菩萨，涌现了这么多的菩萨。加入到这个行列当中来，这个真是这个非常非常有幸的事情啊！我们过去说三生有幸，何止三生有幸啊！阿弥陀佛。人的下身并经不平之术，钱家生也想走啊！是你无挂嘴音，我唔才会走啊！红叶三百步，你无听过声？无听过啦，欠腿啊！停手！哈！迄若无听过啊，就用手环境来讲互恁听。好，第一步，出入场所十连进。保护自己，保护他人。第二步，挂嘴烟，保持社交距离。第三步，接种疫苗，增加保护力。防疫三撇步，为自己开始。Thank you.
死神将在何时现身，我们无法得知。听闻的人们啊，你要时时刻刻提高警觉。死亡如同闪电，毫无预警的袭击，没有任何转圜的余地。你或许身强体健，和朋友一起品尝美馔佳肴，或凝视壮丽宏伟的景致。然而就在那个时刻，死亡可能近在咫尺。当死亡来临时，那些亲近你的人将被留在身后，你的对话将被中断，留下尚未用尽的食物以及未完成的计划。人们突然死亡，遭受意外，被人谋杀，因食用不洁的食物或错误的药物而中毒死亡，在游戏或运动时受伤，或死于战争，这些事情不是常常发生吗？死亡的威胁总是伺机而动。你应该如同一个旅人，行经到北出没的国家，时时刻刻提高警觉。一个遭受暗杀威胁的政治领袖绝不会松懈警戒，他避免接连两个晚上在同一个地方过夜，总是觉察死亡的逼近。让我们时时刻刻保持这样的警觉，每天晚上就寝的时候要如此思维：早晨来临的时候，人们会不会在我的床上发现一具尸体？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生命TV